我手里这台是博士最便宜的锂电钻，型号是 GSR120，在各大电商平台的售价平均值是430左右。咱们对它进行一个拆箱，看一下它在我这里表现如何。包装箱呢，还是延续了博士的传统，吹塑质量还是比较不错的一个包装箱。打开说明书，博士的说明书也是比较厚的啊。这是一台12伏的有刷锂电钻，有刷对比以前的无刷肯定是力度是不够的，但是作为博士最便宜一台电钻，销量还是比较大的，咱们还是对它进行一个测评。说明书的主页面呢，它是写了2个型号，一个 GSB， 一个 GSR。GSR 呢就是我们今天的这款，就是普通的电钻一个模式。GSB 呢是带了一个冲击模式和起子机模式，这个作用其实不大的，在12伏上面是体现不出来它这个作用的。咱们来看一下这台电钻的参数 ：GSR120，慢导400转，快导1500转，总重量的话是0.97千克，不知道是带电池还是不带电池。扭力呢也是没有写。打开机身。有刷的电钻总体长度还是比较长的。这台博士 GSR120机身的配置还是挺差的。首先，它是没有任何的电量显示的，这点很不方便。卡头使用的是一个10毫米的全塑料卡头，这个价位里面使用这个卡头其实已经很少见了，比较淘汰了。但是它也是具备一个轴锁功能的。电钻反过来，我看了参数一遍又一遍，也是只显示的400转和1500转，并没有显示它的扭矩。不过这台电钻还是一台马来西亚制造的。电池包的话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应该也是马来西亚制造的，对，算是一个半进口吧。有刷机的电机呢，转起来还是有明显的火花的。我们仔细来看一下，配置上呢更没有啥可说的，20档的一个扭力微调节，还有一个快慢档调速开关。我们来把这个快慢档掰到中间，好了，也是有这个毛病，掰到中间了，咱们捏一下，有这种脱档的感觉。做工呢，博士的机器咱们就没什么话可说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博士的细节，做工和合缝是没有任何的毛刺和缝隙的，这点是真没啥可说的。电钻手感呢算是中规中矩，我们所看到的黑色的部分是一个偏软材质的包胶，虽然看上去有那么些颗粒感，但是摸起来还是一些比较偏软性质的。2块12伏电池包呢也都是配备的2.0安时和21.6瓦时，充电器呢是一个16瓦的充电器，充这样的电池包应该也需要1个多小时的时间，算是比较长了。最后呢，我发现这充电器上有中国制造的4个字，合着半天这一个钻里面就充电器是我们国产呗。咱们来看一下电池芯使用的是什么品牌吧。坏事了，难道我买到假货了？这怎么使用的是天蓬电芯啊？刚才拆完电池芯，我心都凉了一半了。咱们接下来再把这台马来西亚制造的博士电钻拆开，看一下内部构造。如果是我买到假货了，那真的情有可原；如果它是真的博士，这不妥妥的收割老百姓吗？内部的构造和做工都是非常简单明了的，线束是比较粗的。开关的品牌我们看一下，科都，没错，这是一台正品博士。但是这个电池包呀，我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啊，可能真的是减配的吗？由于我不信邪呀，我打开了一块博士，这个博士18伏的一个电池包，咱们来看啊。这可是配的可是三星的18650呀，25R 的呀。我本身呢也是比较害怕律师函的，所以这个博士的电池芯呢，咱们就先不说了。咱们来看一下这台电钻的其他方面的表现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它的启动线性如何。都说有刷机的启动线性好，咱们掰到慢档试一下。我觉得还是比较快的，再掰到慢档、快档，这是快档。这个就更快了。最后再来看一下它的同心度，博士的同心度真的是没话说。有刷电机的动力呢，远不如无刷电机那么暴力。但是呢，我们还是想对它进行一个平常的开孔呀或者打螺丝的一个测试，看它是否能通关。停掉了2次，咱们把它切换到慢档。的确，这个400转的转速实在是太慢了。我们把它切换到快档的话，可能又打不了。25的车头钻头，我感觉也不用测试了，它应该是很难完成。试一下。